提前知道雨季要来了，我们会提前做一些什么准备吗？每一年在我们衢州这个时候，就是我们这里所谓的汛期，那很多地方的雨水都会汇入到这个大河，让大河就会涨起来，甚至会淹到我们的田里头来啊。连续1个礼拜的雨水，后面还要可能要5、6天，这个雨才会停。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，任何的田都会有一个现象，就是被水淹过，一积水啊，1个礼拜左右，几乎所有的菜的根就会泡烂掉。我们讲说蔬菜大棚，早期是为了防虫，其实它真正的好处就是在雨季的时候，它可以把这个雨水遮住，它的这个大棚里头那个水可以控制，就不会那么涝。我们的田每一条的排水沟只要河水没那么高的水位，我们的这个田里头的水不需要流到，我马上就可以排掉了。像我们水稻田，在我插秧之后，它的水位必须保持在某一个高位的时候，水一定是保留在我的田里头的。可是当到我要晒田的时候，那我就必须排掉。所以我只要那个地方有口，每个地方每一块田都有口，就是排水口，我把那个口打开以后，它水就排掉了。因为我的田上面有草，然后雨水大的情况之下，我的田的土就比较不会流失。有草的地方，第一个它可以保湿，同时它会帮我们吸水，所以这1个礼拜的草的长势会特别快，因为它的雨水充足，再加上温度又高，高温高湿的情况之下，草长得会比我们作物高。等这个雨季过了以后，那这个除草呢就比较麻烦了。这个就是很多人很头痛的，就是我们完全是要用人工，用锄头、用割草机之类的这样去除草但是种田呢，不外乎就是勤劳不勤劳，你现在有再好的技术，它也不可能会有收成。